我就举做早餐这个例子，你知道早餐天天都做，对不对？而吃来吃去就那些，对不对？那你怎么去肯定？就用早餐做例子，比如说我喝咖啡，哈，那这个老公今天的这个 cream 哈下的那个浓度刚刚好，我就喜欢这么香醇的。哎，有时候这个 cream 怎么不够，怎么喝起来不香啊？他说哎 cream 不够要去买啊，那 cream 够的时候你要肯定它，对不对？啊，温度又对啊，光咖啡就有好几种可以肯定。哎，今天咖啡特别香，为什么？换牌子了啊，因为有那个 French Vanilla 啊，法国香草的香味啊，老公这个是特别用心在我的咖啡上，对不对？好了，那换到蛋，对不对？我的蛋是用煮蛋器做的，哇，这个老公今天的蛋刚刚好，里面的是溏心蛋，又不流，一切开的时候不会流光啊，也不会太硬，刚刚好啊。这个有时候蛋大一点、小一点，那个煮的时间要拿捏的多准，你知道吗？很难控制的耶。那如果不小心煮的刚刚好的时候，那就夸的跟花一样，对不对？那还有再讲到面包，对不对？烤可颂的时候，那你烤的又里面又透，外面又脆，又不焦，你知道那有多大的耐心吗？我每次我自己烤，我一送进去，很快，我3分钟我就想要烤好，就外面焦了，里面还是冻的，对不对？那我老公他就有这个耐心，他能够耐心的啊，怎么样？前一天退兵干嘛的？哇，这个我就做不到，他就做得到。然后呢，特别节假日的时候，还切点水果，还把水果排成跟花一样，对不对？然后呢，春天的时候，他会去外面摘一小瓶，对不对？然后插点花，放在我的托盘上端上来。你想想看，光早餐就有多少可以夸，对不对？所以拿早餐做例子，对不对？那所以在那么小的事情能够把它做得好，我觉得我从这中间学到一件事情啊，就是智慧的妇人建立家室。怎么样建立家？用什么建立？当然用你的嘴巴建立啊，对不对？你嫌，说为什么我老公都不替我做早餐？因为你没鼓励他呀。你这样鼓励他，他会不做吗？不可能的。我老公进步到什么程度？现在做 cold brew， 你知道吧？就是冷泡咖啡。我不知道他去哪里研究出来的啊。以前是每天早上要热水给他弄，可是后来他自从要用 cold brew， 他也省事，一次泡1桶。喝一个礼拜，对不对？然后那个香味、那个纯度，我自从喝了它的 cold brew 之后，别人咖啡我都喝不上了，又苦又酸啊，就是那个纯、那个香就这样保留在那个咖啡里面。哎，他也进步，他省事，然后呢，然后那个品质又提升，所以他就愿意研究。那你要为什么愿意研究？就像向日葵会愿意向着光一样，因为我们有注意嘛，我们有肯定嘛，啊，所以我吃到床边早餐。不是理所当然的啊！不要羡慕别人的老公比你家好。我告诉你，做太太要付出，要努力，不努力不付出，你还要老公给你整天准备床边早餐，你太美了！我告诉你，啊，是不是这样子？你又不投资，又不花钱，你又是出张嘴，你就可以让老公这么体贴。我觉得这种投资真的是太划算了。哎，讲到早餐，我就想到那个想到有一次我们去休斯顿拜访我老公的神学院同学哈，那他们夫妻之前也是，哎呀，很多起伏。然后呢，我们去住他家嘛，早上起来我老公就爬起来做早餐，然后师母看见了，他的神学院同学的太太，师母看见了，就说：“你看人家。”然后那个人家牧师他的同学就很尴尬，就说：“是那个住 Wichita 的牧师才会替老婆做早餐。”那个师母就非常认真的说：“那我要搬去 Wichita。”结果我老公回来跟我讲这一点，我就觉得特别好笑。对啊，欢迎。所以我是想说哈。我觉得当我们愿意把这个肯定老公这件事情当做我的专业，当我的 professional， 对不对啊？当做我每天的必做的责任，你就会想要把它做好，因为这是我的工作嘛。啊，做工作的时候难道不应该尽责尽分嘛？对不对？经营家庭、经营关系，这是我的全职本分工作，我是不是应该要认真本分，对吧？更何况
享受优点的是谁？是我享受的好处，对吧？又不是便宜了谁，对吧？所有的男人都需要肯定的，我相信人都需要肯定的，对不对？这么体贴，这么照顾，我觉得当然他不是天生的哈，他也是他愿意啊，然后我们两个同心努力哈，所以这是我这个细节分享。好的，师母讲的太棒了，特别精彩哈，而且具体化，给我们很多的例句啊。这个其实我们都可以操练啊，谢谢你后面点点点点啊，我很感恩点点点点这个我觉得这个你做的哪个地方让我很感动点点点点，这个真的很好，就是我们得头脑里有个例句，因为我们头脑里的例句往往就是说你怎么干得这么差呢？你怎么？因为从小我们听的例句全是这个。所以现在让我们去换思维的话，一定得先用这种很死板的一个例句来让我们去操练其实就是说好像你这个动作你要一个动作做出来能够变成一个条件反射的话，一定要变成一个肌肉记忆，或者是你的思维的记忆我们的思维记忆就是见着什么就是说人家不好，对吧？不管老公不管孩子，其实我觉得师母说了半天，师母的这一招不光是用在老公身上，真的，你看家里谁不需要这样的语言呢？是吧？我们一天能看见多少个别人的闪光点呢？通常就是你们夫妻俩是这在这操练的，给我们一个特别好的一个样板。但实际上我们不操练的话，我相信我们可能夫妻过了10几年、20几年。有的40、50年都没说过人家对方一句好话好的不用讲，那个坏话简直是一箩筐一箩筐，对吗？是吧？越到后来箩筐越高，可能13本你给我们的那个老人家的话，那可能记了13本都是他的罪行，对方的坏处全部都记在这个小本本上，所以我觉得真的要改，就是要斩断我们过去那些最捆绑的那种锁链，让我们换一种新的眼光，一种新的境界来改变我们的生活，这样我们谁得意师母特别开心说了，主要是我得福了，对不对？我花了时间这个做了这个功课，但是最后我得到了特别好的祝福，我觉得这一点太感恩了。求你用我做你的器皿，将你的爱分享。